Plugin Tips， 如何在 FL Studio 中导入 Preset？ 首先开启 Mixer 视窗，点开 Mixer Preset， 将想要的 Preset 拉到指定轨道中。如果想要恢复成预设，在轨道上点右键选择 File， 再选择 Default 就可以了。你也可以在点击右键后选择 File 里的 Open Mixer Track State， 并在预设资料夹中开启 Preset， 这样就完成咯。想知道更多混音知识，请追踪这个声音很可以。